想起你，在这空空房间里，思念太细，在我们曾经的梦里，来不及说我爱你，却不得不分离，心痛到无法呼吸，只因你。可惜这样失去你。你为什么要那样？干嘛要说那些伤人的话？我差点就开锁了，差点就晚进不管他了，逃兵。我就是要跟你在一起，现在只剩下我一个人了，所有人都不搭理我，叶家他们都不搭理我了，你忍心让我一个人在这里吗？你哭什么呀？就这点出息？我就是有这点出息，我爱你，你不要离开我，我要跟你在一起。好，我错了，我错了。我们在一起，我跟你在一起。我不信，你糊弄我。我不糊弄你啊。我们在一起，我就跟你在一起，永远不分开，好吗？别哭了，别哭了，不哭啊。为何又突然想起你？知道吗？这一年我白天卖内裤，晚上卖酒，玩命攒钱。其实我是想为我男朋友做改变的。反正你当不当我是你女朋友无所谓，我当真就行了。心痛到无法呼吸，只因你竟然会莫名爱上你，在这茫茫人海里，难道是天意让我能再次遇见你？这一次我鼓起勇气，好多话要表明，我像你一样不愿意轻易就放弃。就这么多年，这么简单。我一直还在。喂，别别别，你们继续，挺煽情的，真的。小薇，对不起，我爱的是他。我知道，看出来了，胜负已经分出来了。本来就是公平竞争嘛，挺好的。明明白白，不拖泥带水的，真挺好的。小薇，闭嘴。我挺多事儿呢，不打搅你们肉麻了。
可惜这样失去你。其实我不帮肥哥卖酒，是为了帮你卖酒。像我这样子的人才，应该为你这种经历过历史沉淀的人发光，这才对嘛。小琪不是回老家了吗？你就把他的那份工作给我呗。开个小铺不是挺好的吗？干嘛呀？我是觉得，我身边要是缺少了像您这么有厚重感的男人，会迷失方向。索哥，我离不开你，真的。顾小薇，我就不明白了，是什么让你变得如此的没脸没皮呀？这里让我迷恋，不行吗？酒吧这种地方，一般人让他消遣，二货拿他当寄宿，只有贱货才会迷恋他。哎，我这全都能听见，你这话挺伤人的。说明他孤单了。为了爱情，我让自己尽量变得坚强，可是谁知道败给了一场眼泪，败得我一点立体感都没有。可笑吧，有意思吧，坚强了就不会哭了，结果爱情就是因为你坚强了把你抛弃了，不要你了，走了。他觉得我可以经历得起孤单，其实我害怕得要命。啊 Love。Yes! It's love! 你知道师大分给沈宇的宿舍在哪儿吗？哪儿？筒子楼。那座鬼楼，你知道筒子楼是怎么成为凶宅的吗？先后有人在里头自杀，所以成为凶宅。班数最多的是一个女教师，是上吊自杀，被发现的时候白衣白裙，长发盖脸，死前一身白，死后变厉鬼。上吊的房间就是沈宇现在的宿舍。
裴老师，你说一大老爷们儿弄这身行头还配假发，隔三差五的在楼道里装神弄鬼的，你是不是心理变态呀、啊、你啊？我弄这身行头怎么了啊？什么叫变态啊？看问题别那么低级趣味。你这不是低级趣味是什么呀？你装神弄鬼的不就为了想吓跑我们独占这间宿舍吗？哎，你让大家说说是谁占着宿舍啊？想跟女朋友住单间啊？跟领导申请去呀、啊？工作有5年了吧？把女朋友赶紧扶正了，不就有安居房了吗？跟我们这儿闹什么妖啊？我们可是有证。哎，你来来来，睡觉吧。哎，别走！好，别走啊！不，妞，回屋。爷，睡觉。睡觉。哎。那么冷漠，你为什么记录了自己的心情？闲的，不行吗？小薇，6号桌，来了。抱歉，要不然你把衣服给我，我帮你去干洗好吗？有钱了不起啊！200还你，200拿去干洗衣服。何必呢？滚蛋！何必像个刺猬一样呢？
本宫天生就这么牛气，怎么着吧？小姑，小姑，啊，你是不是喜欢那家伙？就那边。大家，以茶代教吧。来，我观察到了，就你盗贼这会儿功夫，你秒了他六次眼，你还故作风情的撂头发，下意识的挺挺胸。Hello。你是不是喝糊涂了？错了，今天说成不好。那你也错了，是那人喜欢我。屁，你得罪过他，所以留下深刻的印象。哎，你俩有点无聊啊。我敢跟你们两个打赌，是他喜欢我，知道为什么吗？你刚才说的没错，我的确是偷瞄了他，但那纯粹就是观察，因为我早就知道了，他。在跟他对面那个女人聊天的时候，时不时他的眼神，就会投放到我身上。证明。你看啊，他们呢是一男一女，通常在这种情况下。男方绝对不会主动像别的女人要电话号码，但是我就可以让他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情。顾小薇，你给我听好了，那个客人以后要再也不来的话，我找你算账。放心吧，不打不相识，我保证他以后天天在你这儿起密。放心吧，朱总，这只是你前期请的私家侦探，不算什么危险人物，派出所会处理的。总觉得有个人影在背后跟着我，又不知道干嘛，弄得我提心吊胆。谢谢你。不客气。酒泼我脸上一句对不起都没有，活该。对不起，晚了，你弄花了我的妆，弄脏了我的衣服，你看见没有，染色了，洗都洗不掉的。
如果你不觉得被冒犯的话，我可以赔你钱。你除了钱还有什么？我就那么不被重视吗？啊，你当众泼我酒，害我赌输了，赖都赖不掉，我很没有面子的。什么赌输了？我算了，跟你讲你也不会明白的。再见。你怎么了？你的车是铁打的呀？车全是铁打的。还好你说陈道金没伤到骨头。你说的是人话吗？很不错。有事儿没事儿？多听几句赞美的话没坏处吗？那个我得跟你解释一下，那个男人是我前妻派来跟踪我的，当时那杯酒呢是要泼向他的，结果正巧就走到中间，抱歉啊。我年轻的时候也野心勃勃，觉得为了事业牺牲什么都不为过，包括爱情，所以就托人找了个有钱人的女儿，现在回过头来看，没有爱情的婚姻真的很惨。关我屁事。前年我从北京过来开厂，事实分居满两年就无伤大雅的离婚了。别这么看着我，工厂是前妻家里投的，离婚了她也想控制我。干嘛跟我说这些？你跟我年轻时候很像，浑身长刺儿，我一直弄不明白究竟是为什么。后来我懂了，就是缺爱，没有感情就没有温暖，没有温暖就会故作强悍，所以趁着年轻别混别跳也别嘴刁，看着有感觉的就赶紧去恋爱，不管结果成不成。这是一个过来人的忠告。去你大爷！1390，切，弄得跟贴心人似的，切，倚老卖老算什么玩意儿？你要真那么懂事的话，昨天晚上就应该先把我送回酒吧，当众献花赔罪，然后再掏了全场的单，害我那么没有面子。一锅汤就想把我糊弄了，几百里长途过来怀旧，别提了，她这一怀孕吧，嘴就特别馋，吃遍了全云锦，她就想到这儿了。舍不得呀？不敢不敢，随便吃，来来来来，随便吃啊，
怎么发现的呀？大姨妈老不来，想想就是了呗。那也会有别的原因啊，你怎么就能确定哦？那阵子吧，胃里老是堵得慌，还时不时的想吐。她姐有经验，说这是妊娠初期反应，我们就去医院检查了。沈宇，哪位是沈宇啊？你的尿检结果出来了啊。小薇，沈宇，老朱，肇事司机，娃娃的手弄伤了，带我来复诊。哦，你们是朋友？那你们聊，我正好有点事想跟你聊一聊，不好意思啊。咱俩不应该相忘于江湖了吗？哎呀，都世界末日了。该包含包含，该拥抱拥抱，该和好和好，不要再相互捅刀子，我们都没时间啦。你问这干什么呀？没啊，就是我有一个同事怀孕了，她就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我就帮她问一问。生完孩子之后，怎么样才能跟你一样保持着身材那么完美啊？那是天生的，父母给的。那总有什么秘诀吧？我那同事特别惶恐，因为他听说皮肤会松，对吗？你让他不要惶恐，其实首先呢，不要听老人瞎说，没结没垢的吃个没完。其实自己和胎儿的营养不是看你吃了多少，而是要看你吃了对不对，你知道吗？最重要的就是要吃富含胶质还有微量元素的食品。关键是怎么样才能让皮肤不松啊？谁都松，生完孩子没有不松的。但是最重要的其实是产后恢复，这一项真的很关键。我告诉你一个小秘诀，就是每天拿那个芦荟榨汁，然后在肚皮上面涂上，轻轻的按摩，这个样子的话效果特别好，慢慢的呢也就不松了啊。沈宇，是你自己怀孕了吧？你有意思没意思呀？这有什么呀，绕这么大一圈子啊。其实就是没准备好，我先去趟洗手间，最近一直尿频，你待一会儿啊。有必要这么炫耀吗？无聊。老朱，我现在在G5咖啡馆，麻烦你温柔体贴的过来接我一趟，咱们两个之前的恩怨一笔勾销。你工作那么忙，干嘛还要专门跑来接我一趟？沈宇又不是什么外人，我们两个聊完天各自打车回去就是了。不是我说你啊，老朱，你挺大一老板，没事就溜出来找我，让手底下的人看见了不好。我知道你是体贴我，可是很多方面那是没必要的。要是耽误了什么大事儿，那我不就成了红颜祸水了？我错了，下次改啊。小薇，你说他是肇事司机吗？车祸情缘。到了，谢谢啊，拜拜。
谢谢你帮我打了个平手。这样不会觉得无聊吗？打这种仗，女人从来都不知疲倦。上车吧。老朱，我想去你家。这是我租的一公寓，离公司近，中午回来可以睡个小觉。我不大敢请女孩去我家。说实话，你是不是喜欢我？我们差了一个时代呢。你说的，遇到有感觉的就赶快恋爱，甭管结果成不成。小薇，我们做饭吃好吧？你饿不饿？不好意思，我还在战争的情境里。变了呀，你以前从来不吃关节的。鸡脚富含胶质，要多吃。是不是呀？嗯。没习惯。嗯，等等等等，你还没问我为什么搞得跟过节一样呢？开始问吧。我知道你。肯定是有事儿求我。说。我怀了爷的孩子了。别动我。没动你啊。嗯，等会儿啊。嗯。去医院检查过了。阳性。怎么了？高兴傻了？妞。嗯。我们俩加起来，一个月都不到3000块钱。什么意思？现在要孩子。辛苦。你不想要这孩子是吗？我没别的意思，我只是觉得你顶着父母的压力，但我却不能够给你办一场风风光光的婚礼。徐杰跟叶霞都可以一风一俗一切从简了，咱们为什么不行啊？徐杰跟我的情况不一样，徐杰是公务员，我只是一个杂志社的临时聘用人员。你就告诉我你这孩子要还是不要不就完了吗？我说实话了，我
都想要。哎呀，我开心。小雨，别哭啊！怎么了？哎，小雨，你别哭，你慢慢说。妈，我知道你们知道以后肯定想打死我。怎么了？我一不小心就怀孕了。啊，怀孕了？这个怀孕呢是早了点儿，不过呢早晚的事儿是吧？啊，对。什么屁话！你听我说啊，小雨，该来的呀挡不住，是不是？哎，这个既然有呢就要，是吧？爸，那我挂了啊。哎，老婆你好聪明啊。不，涨工资啥的我不敢要求，我就想您能不能给我一个正式职工的编制啊？我知道有点困难，您就当你帮我个忙呗，还要看情况呀。洗完手咱们就开饭。轻轻的。哦，什么事啊？我们能不能说呀你啊？我们能不能把孩子？不会是让我把孩子做掉吧？我刚跟爸说。你跟你爸说干嘛呀？怀孕这么大事，当然要跟爸说了。那你总得先跟我商量吧。你跟个蔫炮似的，我跟你商量什么呀？得先让我想办法，你这不是给我裹乱吗？王伟林，你什么意思啊？你不想要这孩子是吧？我帮你摆平我爸，你还骂我，你有没有良心啊你？王伟林，你什么意思啊你？你说话呀！你说话！伟林，你对我下黑手，我掐死你！
走开！对不起。谁又能预料你把我弄坏却深深陷入你打我情感的拉说什么来生有约我们还会遇到对不起我只想拥有你现在的每分每秒对不起梦问眼睛爱却已退潮那些过往的誓言早已随风远飘曾经以为天荒地老为何结局在劫难逃是我把爱想得太好我走过很远地方总在心里珍藏那么久远却无法遗忘有段时光总忍不住回望心上的人儿不知在谁身旁有朵花儿总在心中绽放那么甜蜜还带着感伤梦中的人儿是否擦去泪光青春的激情融化所有悲伤爱过就不能忘在心中绽放那么甜蜜还带着感伤梦中的人儿是否擦去泪光青春的激情融化所有悲伤